面上血迹斑斑，看了令人心惊惊。因为几分钟前当街发生持刀砍人，警方获报抵达现场，但嫌犯早就不见人影，目击民众至今心有余悸。有一个伯伯用刀抵他头上哦，有人多事，眼眼一毛慢慢出条，都捉也到。事发地点就在嘉义市区，十号晚上发生砍人案件，被砍伤的是一名外送员，机车还留在现场，而人已经被送往医院治疗。转头就看他就是受伤，一波一波就走进来，救护车的人就跟他说：“你不要动，在那边我过来处理就好了。”警方初步了解，疑似是外送员和一名骑士发生行车纠纷，过程中骑士持刀刺伤外送员大腿，目前逃逸中，已经被警方锁定身份。被害人接受救护人员简易包扎后送往医院医治，目前无生命危险。本所获报后调阅周遭监视器，已锁定犯嫌追缉中。由于事发地点正是嘉义市的热闹区，附近不少店家和人潮也让警方不敢大意，全力追缉。三立六国雄姐和民视张云嘉义采访报道。